穿越100多公里来黄石吃土豆片是种怎样的体验 Hello， 湖北的夏天终于过去了，今天来黄石大冶贴个秋膘。Go！ 哟，我们准备吃的这家关门了，前面那一家好吃一些是吧？隔壁才好吃。就这一家好吃是吧？哎，你不信每家买一点尝一尝就知道了。我不知道好不好吃，但是我只喜欢吃隔壁一家。哦，已经开始炸了，菜单在这里，食材在这里，一个土豆片，一个白干子。王中王来2根，然后藕片，还有什么好吃的哈？这个可以。这是藕夹是吧？好，来个这个，再来个鸡架，青椒子来。来个鸡排。你们家开了多少年了？97年到现在，快30年了。香港烤在这个，那个高就5毛钱一碗。这个炸的真漂亮。哦，好，谢谢。先来尝一口土豆片儿。哇，它这个土豆片的口感好黏糊啊，它这个灵魂就都在这个秘制蘸酱里面。哇，它这个火腿肠就炸的比较焦，然后裹满这个酱汁之后也是那种非常黏糊的口感。老板说这个鸡架好吃，它的鸡架是先腌制过的。我们平时吃的都是那种大的鸡架，它这个鸡架是把它剪碎了炸的，所以它更入味一些。炸青椒，青椒好吃。这个青椒就是那种软糯清甜的口感，而且我觉得比较好的一点就是它这个酱料吃到现在都不怎么咸。哇，这是大爷的白干子，粉丝不多，主要是拍着自己玩的。这个也是老板说好吃的藕夹，好大量藕夹呀！哇，这个藕夹外皮好酥脆，它里面还是脆藕，哇，夹的肉好香啊！鸡排，外壳好酥。给我留点啊！好酥脆。最后总结一下，黄石土豆片整体是好吃的，特别是它那个灵魂酱料非常香，但是油炸的东西始终吃多了还是会有点腻。那我们今天就吃到这里了，每天都记得干杯。干杯！老板一共多少钱？34块钱，好实惠。34元，付了啊！谢谢光临，今天也要元气满满哦。